阿飞，你看这些蛋一直在动，是不是说明他们要孵化出来了？好像是的。大宝，你可要好好看住他们。跳得越来越厉害了，应该过不了多久就会破壳而出吧。真的是太好了，等他们孵出来，我就可以大赚一把了。阿飞，你刚刚说什么了？不，没什么，你好好看着他们吧。哎，有龙孵出来了，那其他的龙应该也快了吧？不过这大小，你确定可以骑上去？这还不把龙给压死？你这脑子，你婴儿时期就能走路了？小鸡刚生出来就能生蛋呢？你不需要等它长大一下吗？确实是我唐突了。那这些龙长大大概需要多久？我想想啊，大概两天一夜吧。啊，还要这么久啊？那我能不能先回去睡一觉？我现在又饿又困的。不行，我们必须要有一个严谨的科学精神。我去，谁的科学精神可以几天几夜不吃不喝不睡啊？我，你看看我，有一句怨言吗？这龙可算长大了，可是我们要怎么样才能驯服它呢？看到我手里的鱼了吗？只要把手里的生鱼喂给他。等等，飞龙为什么会吃生鱼？你管那么多干嘛？乖乖看着。接着用骨头让它进入待命模式，再给它套上鞍，完成。就是这样，你也去试试吧。看上去还是蛮简单的嘛，交给我了。这只岩浆龙就很不错，到了晚上还能发光呢。驯服完成，果然骑龙就是霸气啊！阿飞博士，你看，我也驯服成功了。什么情况啊？什么情况？他们两个怎么打起来了？你这家伙刚刚是不是没把龙喂饱？啊？要喂饱吗？废话，不然他们也不会打起来啊。这我也不知道啊。完了完了，这龙可比你人值钱多了呀。这可怎么办？小兄弟，我看你也不容易，给你抹个零，一万钻石如何？我去哪里找一万个钻石啊？那不然只能给我打工还债了啊。